Hello，大家好，是数位黑胶兔，又欢迎回来我们的频道。今天要来拍摄柔光照大比拼。OK，正片开始之前，带大家看一下今天的参赛选手莱动第三代，他做的比较小巧。好，那第二个是 Fortis 的深口型灯笼罩，然后第三个是捷宝的深口抛物线罩，就一起过来看一下。OK， 那我们第一个介绍的是 Aperture 的莱动第三代，那第三代的话，它已经是新形态的设计，这边的金属的结构做得很结实，然后它是一个搬开直接可以把罩子撑开，我相信应该速度会很快，等一下秀一下给大家看。那里面的附件就是标准的两种柔光罩，你可以去做选择，然后你还可以有蜂巢。好，那我就展开给大家看一下。那如果比较有力气的人有办法去直接撑开，那如果是普通的话，就可以像我像现在这样子，我跟一个右手抵住右边，一个抵住左边，然后是压扣到底。好，确定没问题就拿起来，完成。好，那如果是收的部分，也可以用刚抵住的方式，或者是我直接用拉开的方式。好，收起来了。速度其实很快，这对于就是侧收来说应该很方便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罩子。OK， 那我们第二个要介绍的是 Fortis 的胶囊型深口罩。那它的这个卡扣的设计其实有点像 Aperture 以前二代的这种形态，就是两边一起扳压，一起扳压，一起扳压，一起扳压。OK， 就像这样的形态。那它比较特别的是，它跟一般的罩子不一样，是白的，所以说你的光在里面绕射的时候，其实可以绕得更均匀一点，反射面少一点。可相对的，它的刺光会比较严重一些。那它里面附件会多附我们的一个就是磁吸的这个架构，那让我们吸上去。好，吸上去了以后，它本身的附射片像画面这样子，你可以把你的色温纸就直接夹进去，或是色纸夹上去，然后再透过柔光罩就可以打出你想要的颜色。那比较特殊的是，它其实还多附了一支就是胶囊型的柔光伞，就会变成说，我今天如果出去接案，我有办法打出柔光，我也有办法把它当作灯笼罩使用。那等一下我们会一起接起来，让大家看一下效果。那我们来介绍下一个。OK， 那我们第三个要介绍的是捷宝的第二代柔光罩。那如果你是预算型客户的话，它可以帮你省下一些该有的费用。那它基本的后面保龙卡口多做一个保护，避免挂上你原本的套子。那它的设计也是属于算半快收形态，那我就展开给大家看一下。我就透过这边压扣，压扣，就是两边平均，跟刚刚的 Fortis 是一样的方式。OK， 就可以很顺利的把柔光罩撑起来。那它给你两块柔光布，一个是里面，那一个是外面，它同时也有蜂巢的架构选择。那收的部分比较特别，是新形态的，你只要透过这样的按压方式。OK， 柔光罩就收好了。那我们就来实际把这三个灯同时装在灯上面，让你们看一下效果上有什么差异，一起来看一下。OK， 那我们现在装好的第一个罩子是 Aperture 的莱动三代，那我们就直接上了柔光罩。那出力其实我们只开了 5%， 我们就看一下效果，就是这个是柔光直接打出来的。那我这边其实有一个阴暗面，所以其实我可能再补一个光，或者是说我用反光板来微补也可以，这样子。那它的柔光的尺寸只有到90公分，所以帮我广角一下，我想看一下相对应的关系。对，所以就是柔光的部分大概这样子打到我身上，其实还蛮漂亮的。那我可能上了蜂巢以后，我可以更有立体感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罩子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把 Fortis 的柔光罩装上去了，那你们给你看一下效果，这样子。OK， 那基本上的柔光没有问题，它就是也是很均匀。那如果上蜂巢的话，你可以拥有更多的细节。那它除了有这个形态，它等一下还有一个灯笼的形态。那我们相对的位置其实是差不多的。好，你们看一下、哦，目前的话，其实灯大概打我身上，背后其实比较没有受到影响。那我们现在换上它另外一个灯笼罩，来看一下效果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把灯笼球装好，你看一下，就是好处是一个罩子里面它含了灯笼在里面。那我们就看一下它打出来的效果。那我目前的话，其实是把本来的5%的出力调整到 10%。那因为是灯笼的关系，所以它的就是打光的范围可以很广很大，然后让整个现场很均匀的受光。好的，很方便，只是可能它的尺寸
会有一点大颗，可能天花板的高度要够，才有办法整个把它展现出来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下一个。OK，那现在来到第三个灯罩，就是捷豹的90公分。好，那我装好了，你们看一下灯光打出来的效果。那我目前的话就是柔光罩使用8%的处理，那也是一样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就是阴暗面的这边的细节。那我觉得其实应该是说，如果可以在足够的空间下，柔光罩如果能大一点，尽量大一点，你可以 cover 比较多的空间，可以把整个人均匀的打亮。好的，那我们就来稍微做一下总结吧。OK，那来到影片的尾声，快速做一下总结。如果你今天可能是用 Lightroom 3代的用户，那基本上你可以拥有更多的空间，因为可以带很多灯出去，它其实收起来扁扁的，算很方便。但可能使用起来，我觉得扳扣的方式还是粗糙了一些，手用起来还是有点点痛。那来到第二个是 Fortis 的灯罩，那它的卡扣的设计虽然我觉得不算完美，目前还算堪用。那它多了一个灯笼球的这个架构，其实也算便利。因为其实有时候在拍摄案件的时候，我也不确定当下可能会打什么光，因为我们可能只有前一天或是当场，就是要直接 setting 的这件事情。那最后一个是捷豹柔光罩，那它基本上应该算是用起来，我觉得手也算舒服。那价格部分算就是目前里面最低的，所以也没有什么好特别的要求。那我们今天的大概的评测就到这边。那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，欢迎来到黑胶兔，我们就下回见，拜拜。